夜为爱妻举办了一场生日派对，并邀请许多明星好友参加。不少艺人事后也纷纷晒出照片，和粉丝分享这个快乐的庆生会。其中最吸引网友注目的，就是超冻龄的关之琳。只见照片中可以看到，已经60岁关之琳穿着灰色衬衫，搭配暗红的喇叭裤亮相，整个人状态好得不行，让网友纷纷惊呼她的冻龄高颜值。而她还与66岁的香港演员吕良伟一同合照。照片中，吕良伟身穿黑色西装，梳着简单的油头，两人站在一起，看起来都超年轻，丝毫不见半点岁月痕迹，让网友们纷纷赞叹直呼，两人都是看不出已经年过花甲之人。如果说他们40几，我都信，实在太会保养了。